过去这几周，中东战火封锁了海峡，全世界的眼睛都死死盯着狂飙的油价。但就在此时，远隔千里，天天把大国崛起挂在嘴边的印度，却突然被逼到了全面崩溃的边缘。一边是华尔街还在盲目乐观地炒作印度的增长神话，另一边却是印度国内抢夺液化气和化肥的队伍排了几天几夜，工厂被迫停工，近2亿人直面大饥荒风险。到底是谁在说谎？是什么力量能让一个拥有14亿人口、宣称要取代中国制造的国家，在短短几天内瞬间来衰？真相是，全市场都盯错了焦点。印度仅仅是第一张倒下的多米诺骨牌，真正足以彻底摧毁全球供应链的致命暗线，根本不是石油，而是被所有人忽略的化肥断供。在深度拆解印度的崩溃之前，我要先给大家做一次极其硬核的认知升级。现在电视上的专家都在跟你聊石油、聊天然气，但他们根本没有看到问题的本质。我问你一个最基本的问题：油价涨了，你可以选择少开车、坐地铁，但如果粮食涨了，甚至断供了，你能选择不吃饭吗？这就引出了今天全市场都在无视的终极暗线——合成化肥。很多人天真的以为化肥就是农村种地用的，跟自己这个城里人没关系。大错特错。1918年，德国化学家发明了 Haber-Bosch 工艺，把空气中的氮气变成氨，进而做成化肥。有学者做过精准估算，如果没有这项技术，地球上的强势产量最多只能养活40亿人。现在地球有80亿人，也就是说，你我中间每2个人就有1个是完全靠着合成化肥活下来的。你在超市买的大米、面包，你喝的牛奶，你吃的鸡肉，追溯到源头，全都是化肥的产物。合成化肥就是整个现代食品工业的绝对地基，把这个地基抽掉，超市货架上一大半的东西都会瞬间消失。那么生产化肥需要什么？生产氮肥需要极其大量的天然气，天然气既是原料也是能源，占了氮肥生产成本的70%到90%。生产磷肥需要硫磺和磷矿石。这个时候，霍尔木兹海峡被封锁的恐怖之处就彻底显现了。这条海峡堵住的不仅仅是石油。根据全球最大化非贸易商的数据，全球大约35%的尿素、25%的氨以及高达45%的硫磺，全部都要通过这条海峡运出来。更让人绝望的是全球的储备机制。石油有缓冲，全球 IEA 成员国有高达14亿桶的战略石油储备来抗压。强势有缓冲，大国基本都有充足的战略强势储备藏仓。化肥的储备是0，全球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见过化肥的战略储备，它是一个典型的即时配送模式，到了春播季才从港口调货，货架上根本没有库存。当这条连接着能源和粮食的最关键链条一旦断供，没有任何缓冲，就像是在裸奔。而印度就是在这场全球化肥与能源断供风暴中第一个被狠狠撕碎底裤的国家。印度为什么会瞬间瘫痪？真相说出来你可能都不信，一个号称要取代中国的大国，竟然把自己的国家命脉毫无防备地交到了别人手里。我们来看一组极其夸张的数据。作为全球排名前列的石油进口国，印度的原油对外依赖度突破了恐怖的85%，而且这其中有55%全指望中东。天然气就更离谱了，将近80%全靠中东给饭吃。这也就意味着印度维系国家运转的全部能源都死死地卡在了一条通道上，也就是现在被彻底锁喉的霍尔木兹海峡。现在这条海峡的航运量已经暴跌了94%，这等同于什么？这等同于印度的油气进口被瞬间物理拔管，近乎清零。这时候你可能会说，不至于吧，大国好歹有战略储备啊，来渡过难关啊。朋友们，这才是最让人毛骨悚然的笑话。印度的所谓战略储备根本就是形同虚设。作为一个14亿人口的国家，它连最基本的国家级天然气战略储备竟然是0，全靠一点点日常周转的库存硬撑，满打满算只能活几天。那原油呢？官方天天在外面吹牛说能撑几10天，但媒体曝光的残酷现实是，实际能抽出来用的只有10来天，甚至有消息说真实存量1个礼拜就会彻底见底。这哪里是什么大国？这简直就是一个连建防弹衣都不穿就敢光着膀子上战场的巨婴，一旦被断供，连一丁点喘息的余地都没有。印度走到今天这一步，完全是咎由自取，是其短视投机政策的必然结果。俄乌冲突时，印度趁机钻空子，用卢比低价狂买俄罗斯原油，转手倒卖给欧洲赚取暴利。正常国家赚了这种横财，早就拿去补齐国家战略石油储备了。但印度只顾快进快出捞眼前的利益。普京曾主动提出签署长期供油合约，锁住稳定资源，莫迪却嫌价格没优势，直接拒绝，妄图继续在现货市场宰俄罗斯。结果中东一乱，俄罗斯原油顺势暴涨，印度现在连队都排不上，沦为笑柄。外交上更是骑墙的下场。
莫迪前脚刚去以色列拉拢关系，后脚以色列就对伊朗动手。伊朗认定印度暗中配合，果断卡住印度油轮。莫迪只能低三下四去求饶，交了巨额通行费才勉强放行。但这杯水车薪根本救不了印度的命。事实上，印度极度依赖海湾地区的稳定，40%海外汇款来自那里。双边贸易额达1780亿美元。本想借机签订自由贸易协定，但战争一打，没有稳定，一切都化为泡影。自身暗箱没有任何备用方案，外交又四面树敌，印度的投机取巧终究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能源断供的恶果瞬间撕破了印度经济奇迹的遮羞布。在新德里、孟买这些大城市，抢液化气的队伍排起了数里朝队，一排就是几天几夜。政府严厉打击非正规供应商，将燃气限制给商业实体，黑市气价依然暴涨3倍，且不停疯涨。做饭成了所有人最大的难题，近30%的餐馆小摊被迫关门。紧接着是全国轮流限电，北方邦日均停电超8小时，贫民窟一天只供2-3个小时，民生彻底大乱。工业系统同样惨遭重创，纺织厂因为原材料、运费、燃气成本直接暴涨40%，订单锐减，被迫大幅削减产量，甚至停工。成千上万靠日薪为生的农民工失去生气，只能在车站绝望地等待回乡的火车。但这还不是最致命的，真正掐住印度命门，随时可能引发颠覆性灾难的是化肥荒。印度空有农业大国之名，实质上整个农业全绑在化肥上，全国一年消耗3600万吨尿素，一半依赖中东进口，而本土尿素生产又有80%靠天然气驱动。如今中东进口断绝，本土化肥厂又因为缺气纷纷停摆，30多家大型尿素厂1/3直接关停，剩余的开工率也只有50%。这种极低产能的情况将一直持续到4、5月份。截至3月中旬，印度尿素库存仅剩200多万吨，远远低于800万吨的春耕安全库存红线，缺口高达恐怖的600万吨。按照消耗速度，几天内就会彻底告罄。偏偏眼下正是卡里夫纪作物小麦、水稻的黄金施肥窗口期，在农业里，短短10几天错过就是全年的颗粒无收，所以印度农民彻底疯狂了。在北方邦等产量大省，化肥店凌晨2、3点就大排长龙，黑市尿素价格暴涨4倍以上，无数农民卖牛卖羊，典当首饰，借高利贷，只为换几袋尿素救命，买不到就绝收，买了才有一线生机。极端农民濒临破产，价值减产超过25%，近2亿人面临大饥荒的风险，已经真真切切地摆在了桌面上。事到如今，印度彻底慌了。莫迪下达最后通牒，并在议会向农民保证提供援助，但这根本无济于事。印度放下所有姿态，连夜向俄罗斯求援，甚至厚着脸皮去找中国求供尿素。此前扬言抵制中国制造、搞反倾销调查的傲慢，早就飘到九霄云外，嘴脸极度讽刺。印度的惨状只是全球这盘大棋中的一个缩影。这场由中东危机引发的能源与化肥双重断供，它的破坏力绝对不会只停留在印度国境之内，它会像海啸一样席卷全球，最终精准地收割你钱包里的购买力。我们把视线拉回宏观视角，全球大约1/3的化肥贸易正受到直接影响，大量化肥工厂因为天然气断供而完全停工。孟加拉以近乎3倍的市场价紧急采购液化天然气，巴基斯坦买不起，直接暂停购买。埃及想从以色列进口天然气做化肥，结果设施受战火波及，这条线也断了。这在经济学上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极其惨烈的全球强势减产和食品通胀。美国农民现在的化肥费用比去年暴涨了40%，中东出口的化肥从500美元涨到超700美元，NOLA 尿素价格90天内暴涨超70%，许多农民被迫将极度吃氮肥的玉米改种成需要磷肥的大豆。但问题是，全球45%的硫磺也被堵在海峡里出不来，两头堵死。更绝望的是，化肥工厂重启是需要极长周期的，就算海峡奇迹般的通了，恢复供应至少需要4到6周，而北半球的春播窗口根本等不了这4到6周，错过了就意味着今年秋天全球的收成将被大幅下调。我们来画一个极其残酷的通胀时间线，现在化肥断供，农民成本飙升，被迫减少施肥量或被迫改种。今年秋天收成数据出炉，如果减产确认，玉米、大豆、小麦的期货价格将率先暴涨。2027年上半年，强价上涨彻底传导至食品加工、物流和零售。你在超市买的面包、食用油、鸡肉、牛肉，价格将出现让你绝望的飙升。华尔街的经济学家已经推算，如果危机持续，家庭食品通胀可能额外上升2个百分点，叠加在能源涨价之上，这将把美联储逼入死角。降息会加剧通胀，加息会把经济推向深渊。
没有独立自主的工业体系，没有未雨绸缪的战略布局，天天坐在大国梦里满世界刷存在感，一旦尿素就能戳破大格泡沫，这就是印度的下场。而在这种全球供应链脆弱到极致，随时可能断裂的宏观乱局中，我们普通人绝对不能坐以待毙。就像研究员警告的那样，北半球的春播根本等不起化肥供应链恢复所需的4到6周。结合华尔街机构的深度分析，我给大家3个最硬核、最能保命的应对方向。第一，精准狙击拥有本土成本优势的农业与化肥巨头。你要知道，当全球35%的尿素、25%的氨、45%的硫磺全被死死锁在霍尔木兹海峡出不来的时候，谁手里有货，谁就有绝对的定价权。你看欧洲的化肥企业，因为天然气价格比美国贵好几倍，现在根本开不了工，只能去跟亚洲买家高价抢货，日子极度难熬。但是你反观北美的化肥龙头企业，比如美国本土最大的氮肥生产商 CF Industries， 他们用的是美国国内 Henry Hub 定价的低价天然气，成本远低于海外竞争对手。再比如加拿大的综合化肥巨头 Nutrien， 以及美国磷肥和漂肥龙头 Mosaic， 在全球极度缺货的乱局下，他们既有安全的北美本土产能，又有绝对的成本护城河，注定能吃进这波稀缺溢价，成为赤涨周期里利润最高的暴利收割机。请注意，这是一个长期的结构性变化逻辑，绝不是短线炒作。第二，立刻警惕并规避脆弱新兴市场的债务崩盘风险，千万不要被表面光鲜的新兴市场增长数据骗了。像印度、埃及、巴基斯坦、孟加拉这类国家，抗击打能力是最差的。印度原油对外依赖度突破 85%， 天然气近 80% 仰赖中东，战略储备几乎为零。埃及更夸张，作为全球最大的小麦进口国，全国有超过7000万人靠政府补贴的面包度日。面包价格一旦失控，直接就是街头暴乱甚至政权倾覆的维稳危机。还有巴基斯坦和孟加拉，面对暴涨的液化天然气，要么咬牙血亏以接近3倍的价格抬供，要么全粹买不起直接停工。在能源和化肥双重断供的降维打击下，这些国家极易出现贸易逆差急剧扩大，本币暴跌，外汇耗尽，甚至重演2022年斯里兰卡因为化肥危机导致国家破产，总统乘军舰出逃的悲剧。如果你的投资组合里有挂钩这些脆弱新兴市场的基金或债券，请立刻重新评估风险维度，不要去做时代的陪葬品。第三，死死守住家庭财务的抗通胀压舱石。不要天真的以为只要我不炒股，危机就跟我没关系。当化肥的短缺传导到明年上半年的零售端，超市里的面包、食用油、鸡肉、牛肉，这些对化肥和饲料成本最敏感的蛋白质类食物，价格绝对会一飞冲天。Wolf Research 的首席经济学家已经推算，这场供应链中断可能会让美国家庭食品通胀额外上升大约2个百分点，这还是叠加在能源涨价之上的。而且这一次和以往不同，整条供应链上的上游能源、化肥、运输都在涨。每一个环节都没有利润空间可以吸收成本了，只能毫无保留地往下传导给消费者。当你发现超市里的肉和面包价格翻倍时，你存在银行里拿那点死利息的现金就已经被通胀这个隐形小偷洗劫了一大半。所以在资产配置中，你必须增加对冲滞胀风险的硬资产比例，比如掌握定价权的资源类资产。这场危机也许能成为印度这类国家被迫利用充足的阳光和河流发展可再生能源，提升管道燃气和战略储备的催化剂。但改变是需要漫长时间的，而致命的危机就在眼下。当绝大多数人还在看着电视上的政客表演，刷着白宫发出的卡通农场推文时，2027年超市里的高昂价签正在此刻被悄然写下。不要做那个等到通胀炸弹引爆才追悔莫及的局外人。